你想要成为孔子一格？谁说的？我是没有这个想法。会挥别旧的东西啊？会不会舍不得？其实也没有挥别，因为我还是跟滚石都还是有一些合作，就像我跟风泽的这个 IP 也都还在跟滚石在里面，然后五间旗其实今年也有很多合作，嗯，那我自己的词曲也还是留在滚石。那他们也都知道这件事情，事前都知道。都有跟他们说过，对。那他们的反应是？就是，他们什么反应啊？就。祝福啊，对啊，对啊，因为我自己又开了一个新的公司，所以这些个人经济的部分会是在自己的新公司上面。所以可以拒绝不想做的事情。还没有这个实力，努力中，努力中。在那边的合约呢，都快到了吗？你说那个九折还没，还有一段时间，对，还有一段时间。关心一下伟静。伟静怎么了吗？伟静的那个事件，他现在不是提早过年，然后有关心他的心情。你说那个地瓜球事件吗？对。没有啊，我觉得那个事件真的对我而言，我真的觉得没有什么，因为我们认识伟静就是很久，都知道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可能平常讲话，因为完全可以理解到他没有任何的不尊重的意思，可能就是一般的大众啊，不要这么的去。这么刁钻的去解读一个人的意思，因为他真的没有那个本意。对，这个有点风波，那会不会过年时间还要再玩德州扑克？还是要玩啊？对啊，会有阴影吗？就是在玩德州扑克的时候，会请身边的朋友有先问一下，是在做什么的？在拍照吗？对，然后不要拍照这样。没有啊，因为我觉得德州扑克本来就是一个，因为像现在已经就是已经也是合法化了，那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就有点像狼人杀，你知道吗？就是它是一种有点竞技要动脑，就不它不完全是纯赌博，而就是说你必须要透过一些观察，还有你的一些筹码的应用等等的。而且我们之后也可能会做一些德州扑克的新节目哦，对对，因为我们就想要把它这个运动变成一个竞技化的，就像战队一样，就像以前可能打电动的小孩可能会被爸爸妈妈说怎么样嘛，可是如果你以后打德州扑克，然后去代表台湾出国去比赛。啊，去美国、去日本、去哪里这样子的时候，你就可以就是像一种荣耀一样，对。所以自己看到那个新闻，当下有吓到吗？这个好像其实是去年八月时候的事情，其实已经有一段时间。那我们本来就是因为我自己私底下本来就一直有在打德州扑克的这个就是竞赛的这个，对啊，所以我觉得有一点觉得被过度放大了，对，因为我觉得这个事情是没什么的。感觉去年好像有点犯太岁，真的犯太岁，去年是犯太岁没错，但我觉得就是新的一年开始，那自己调整好心态，然后不管是工作或状态，都让自己可以往自己想要的方向去前进。